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来给大家演示一下最新款的 iPhone 12，苹果12这一款德州扑克的出签设备哈。我们现在呢就来给大家演示一下这套设备的效果怎么样。现在人数我们设置了8个人玩。设备呢你不管多少个人玩都可以，只需要设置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举个例子，8个人玩，这套设备没发牌之前就可以知道哪一条最大，只要洗好牌，立马就可以知道。3、2，8个人玩，第三家最大，第二家第二大，我们发出来看一下。刚刚说的顺序是3、2，3就是代表最大，2就是代表第二大。我们来看一下最大的牌，它是一个顺子的牌，顺子最大。我们再来看一下第二家的牌，它是一对 A。一对 A 最大，一对 A 第二大，没有任何一家比他们两家大。好，我们再来演示多一把。我们这套设备呢，不管什么游戏都可以，像奥马哈、牛牛这些游戏都可以玩。牌你随便洗，将牌洗乱，洗好牌之后呢，立马就知道哪一家最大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现在8个人玩，5、2，我们来看一下5、2，5就代表最大，2就代表第二大。我们来看一下最大的牌，它是什么牌？它是一个一对 Q 的牌，一对 Q 的牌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第二大的，它是一对五第二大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没有对子，这个没对子，这个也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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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子，5、2是正确的。